大家好，我是一修聊车。今天店里维修的是一辆老款的长安悦翔，这辆车已经拥有11年的车龄了，底盘位置有些许的生锈，但是整体的质量还是非常不错。这辆车这次过来维修的原因是空调压缩机有异响，经过检查以后发现是空调压缩机的轴承出现异响，所以这里给车主的建议是单独换空调压缩机的皮带轮和轴承。选择这样维修，既节约了较多的配件费用，又节省了工时。它的拆卸方法也是非常简单。首先拆下空调压缩机的离合器底盘，再拆除皮带轮的固定卡簧。整个的拆卸过程需要拆除皮带，拆除一个固定螺丝，再拆除一个固定皮带轮的卡簧就可以了。喷涂少量松动剂，等待松动剂起到作用，已经充分润滑以后，直接选择用重力冲击的方法将皮带轮给取下来。这里也可以选择用皮带轮拔取器，但是由于这款车空调压缩机的皮带轮处空间比较狭小，所以选择了重力冲击和撬取的方法。取下皮带轮以后发现轴承不可以单独取下，所以这里只能选择更换皮带轮。它这个轴承的损坏很明显是由于经常的涉水行驶，导致轴承内部进水严重，里面的润滑脂已经失去作用。最后它的安装方法也是非常简单，需要根据拆卸的步骤依次进行安装就可以了。所以在这里一修也是提醒车主朋友们，如果是皮带轮轴承出现异响，就没有必要去更换压缩机总成，花费一些